你知道氢气有什么好处吗？由于氢气分子较小，富含氢气的水比普通水更容易被身体吸收，它有助于促进我们的新陈代谢，改善细胞排毒，增加细胞水合，并改善身体的免疫系统。对胆结石融化、维护心脑血管、缓解脑动脉硬化也有显著的作用。很多临床研究显示，氢气水对身体的好处包括减轻发炎症状、促进细胞健康、提高细胞抗氧化能力、维持认知功能和专注力、改善睡眠质量、代谢乳酸、减少囤积、提升线粒体 ATP 燃烧能量、减少 ROS 自由基过度氧化、促进新陈代谢、提升细胞膜对胰岛素的敏感度、提升肌肤的油脂平衡与色素代谢、维持血管柔软度、提升脂质代谢、维持细胞供需及堵塞代谢的平衡、提升全方位免疫系统健康、提升身体自愈能力。一瓶在手，健康不离手。